我马上我给你家抄人，你给我家抄了，我爸就问你家抄了。你去，快来看看是什么事让小杨哥要抄大杨哥的家。我跟你讲，三千都能给，那我是不是更能给了？可以。我觉得他就很大方，你要不要？故意的，你听不懂。不是，你算了，你不要，我要。你不要，我要，你不要，我要。师兄弟，你是脑子有问题啊？什么？别人大方，怎么你怎么这样讲？别人那叫度量、格局，什么大方？好客，你也能那么做？热情，我知道你大度，但是不是这么玩的，这是明显是故意的。这种人要离他远远的，你懂不懂？摩的马来三个人，好，我你过来就可以，过来，是吧，兄弟啊？你这个，你这块那个叫什么？投影，投影仪都能搞四 D 啊，三 D 的效果啊？三 D， 我的大屏怎么办啊？大屏幕，投影仪都搞三 D 了？你那是五 D 啊，老板，你那个五 D， 我那是五 D 啊，不。大杨哥发现自己比超哥黑。到底谁慌了？不是，你对焦怎么他那么白，我这么黑了？不是，这个，从这上面看的都差不多呀，你再对比一下。我化妆了，我化是不是？不用回去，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啊，我得黑，我得等着黑呀、啊。哎呀，我们正走在中间，这是中间，对，中间，我黑的，我很黑的，就我黑吗？黑不就行了？还好吧，还好。灯光问题，它这个属于灯光问题。对，这是灯光问题。对，有一些事情啊，是我们是没有办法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伸出来就黑，你们不黑，谁说的？兄弟，我跟他讲啊，老板真人就是不黑的。你看啊，这里是因为你看这里光有三个对着我，我对啊黑。有，就跟你讲啊，有时候那个马屁拍的时候啊，你要讲事实啊，你这个马屁一拍就太假了。我黑不黑我自己最清楚了。没事，没事，我跟你讲啊，不要紧张，不是黑就黑嘛，你这有什么呢？是不是？兄弟不说不黑，兄弟们说不黑。哎，没事，黑就黑嘛。超哥这个人吧，吸光。兄弟们说个不黑。哎，你这人讲的话我都听到了，你这样搞得兄弟们讲的是就丑，你这讲的都丑，你知道吧？这是娘我都丑。说实话，真的，你这样讲出去，兄弟打出来不黑，我真的我都丑啊！看看今天大小杨哥在超哥直播间都干了些什么。我就看你不怪我，现在我跟你说，我先去等你走，一个东西都别拿。我才走，人家不睡觉哦，你这里要搞什么？知道知道啊！哎，我这个你必须要带着啊，这是超哥送我的，你看我拿着。对。我这表示对你的尊敬，是我喜欢你送的，这我爱上你送的东西。对呀、啊，你送的东西好，跟你人一样好。你看啊，上次我去嘴哥，然后去 K 哥那边，哎，他们都很喜欢啊，对不对？这肯定是礼貌问题。那你给他们还送啊？当然了，兄弟呀，你的脑子啊，这个社会这个经验你要长一长的，社会是很险恶的，碰到这种人要远离的。还没货吗？我在那要。多尴尬，十万家的直播间无货可卖，没东西了是吧？没东西了，你们现在要什么东西？没东西卖了呀，没东西卖了，什么货都没了。对呀、啊，全部没货呢，这个也没货啊，这个没货吗？这个有货，再改价格，腰果不有货吗？腰果那边有货吗？有，这是数码直播间，你就算了吧。啊，来，我们试一下他这个直播有没有麦克两个人，你试一下啊，试一下，试一下，来，把你俩放到哪里，放到哪里，来，兄弟们看啊，不是这个幺五啊，你幺五是吗？别人两盒都是108啊，118，你看不见你了，幺五，看这么大一个，吃了你就平价人，马上过年了，是不是都需要这个？我就看看他的直播间，数码直播间能不能拍79啊？两罐、你有没有给你媳妇买那种一打开一个盒子一打开转盘嘛、哦、一转开那几个彩子全出来了，喂、大杨哥给老婆买东西却把品牌方都得罪一遍，我媳妇自己买，你给你媳妇买，我没买过口红啊，我没买过啊， TFT TF 你自己的牌子吧，啊，还有那个还有什么
你给阿里玛，阿玛尼，阿玛尼玛，阿玛尼，阿玛尼，还有什么？阿玛尼，阿玛尼，还有 LV 的口红。对呀、啊、，LV 什么时候做口红？买 LV 口红，口红买回来之后，那媳妇买了什么？那个口红就这样的，这不是口红吗？对，你看这里是一个像这样的，这样每次拿到把子的时候。果然醉酒后的大杨哥根本就管不住，偷偷跑去直播间唱歌就算了，竟连待了多久都不知道。小杨哥得知后立马赶到直播间，不料此时大杨哥依旧不肯回家。嗯，哥，送回去了。我怎么可能要送回去了？那你怎么回家了？人家小师傅都来了。最后好不容易脱嘴，随后大杨哥竟连迈上了戚老板直播间，硬是要看自己打下的护手霜介绍才敢罢休，不料此时却冲上了带货本。我说护手霜，手上有，我总榜也第一了。哇，谢谢兄弟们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师傅，真的是我自己在用的，我的手其实比我的脸还要好看，怎么讲，就是皮肤很好，我每天就涂一遍护手霜，自从用了这一款我真的离不开了，看我自己用的两个都快挤扁了，你用过它之后它会成为你界定护手霜的一个标准，很绝，非常绝，你用完之后它会成为你辛苦的白月光朱砂痣，就你忘不了它了，就跟刺泡一样，不看品牌我也不看别的，我就是觉得它是大牌挺香，更加重要的是它的香味可以持续到你下一次洗手，留香非常的持久，你八个小时不碰水你就八个小时随时闻得到达配方，然后你看我今天特意对标了它的香型，贼牛，为了给你们展示香味我还特意拿出来了阿玛尼对标橄榄绿颜色的，它是玉龙茶香偏那个果调味，百瑞德对标的是我们红色无人区的玫瑰大牌的香水，爱马仕是的，它跟黑色同款味道，爱马仕的柠檬乳香，全部都是大牌的同款香水，所以就是味道我跟你说非常的高级，非常有质感，很好闻很好闻，他们家的核心就是我不仅敢给你实打实的添加，我还敢把浓度给你标注上，这三支 3% 的高浓度烟酰胺，然后波森因也是正儿八经添加，波森因的晚上去用，这三个随时拿着，这个你可以自己回家去感受，如果这个护手霜不能成为你界定护手霜的标准，以后你直接把戚老板三连这个账号拉黑。他们自己是89块的，今天给我们当福利，1234，59.9块全部礼盒包装。兄弟们，来到我的办公室之后，你就知道什么叫年年有。好，就知道为什么我祝福兄弟们年年有。看我今天要说多少句祝福兄弟们年年有余。第一个，祝福兄弟们年年有余，祝福兄弟们年年有余。这边来。化石鱼，祝福兄弟们年年有，祝福兄弟们年年有余。笑，真够逗。你说这个，这就是翘嘴啊？对，这就是翘嘴。看，那嘴巴哦，很厚，看到没有？嘴巴翘翘的。啊，这就是翘嘴啊。哎呀，哎，猫眼睛，这是观鸟镜。到底是观鸟还是观鸟？就是远方，哎，有鸟的时候能看到鸟。这是工厂那边每天都有鸟。哦。工厂的房顶上面啊、哦，对，观鸟镜。植物，清一样，每天都能感受到大自然的感觉。嗯，确实。兄弟们，看啊，你是开小店啊？看你是一生一世，兄弟们，喂，你的周围全是鱼，祝你们年年有余。海鲜市场啊，啊，全跟鱼有关。你现在的所看到的东西都跟鱼有关。祝你们年年有余。好、啊，车里利器，喂鱼利器，海钓利器，这个是钩，绑钩、绑线、绑圈儿。再看鱼竿，鱼竿啊，对，鱼竿。我的个亲妈妈呀，这墙上是鱼竿呀，我以为是黑色线，我的妈耶！我以为是线涂的线，你到底是你不是你在办公室开店吗？不是开店啊，不是开店，兄弟们理解你，人都有的爱好，对，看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爱好。我哥的办公室我总结了一点，就是他喜欢，他一定喜欢，他肯定喜欢，就是你看我这一走，他跟我讲了好多事情，我来跟他跟兄弟讲，你这样搞了吧，我现在不来了，你这些事情要你办，我是在办呀、啊。他刚刚说什么卖表抄了，什么搞了，能不能让公司给你分，我就直接讲出来了。抄是肯定抄了，发不出来货的问题呢，可能非常大有几率的存在。你不能让我去解决啊！你是不是老板？我是老板，是老板了，但我不解决这个事情，别找我啊！我是老板，我不管这事儿，我只管直播间给兄弟们玩。我的是什么？我来直播就听兄弟们的，知道吧？我能做的给兄弟们做，但是做完了之后我就。看，哎，走人，屁股你在擦，非得找我了啊！你给我放进去，
对了，他男人绝对能办点的啊！就是你知道为什么叫三千吗？因为你就像三头千里马一样，走到哪儿什么困难你都能越过。在你的言语当中，我丰富的发现了我在你心目中是这么的这么的能力强，自己办吧。你放心，这三千是吃汽油的三匹千里马。老板，这是兄弟的。老板，你办给我。